今天呢吃了个营烧店，吃了个烧麦，喝了半斤酒，早晨啊，然后我又说喝多了，来这边再喝点鹿血。这两个朋友呢是专门从山西朔州来的，来喝点鹿血，补一补。啥药这是手术大夫，你这是输液大夫。嗯。都喝了。行了，这就老老。涮上点水里。不用涮，不用涮。血可多了，哪能你喝完了？有的是。对于我们来说，这可是太珍贵了啊！真的太珍贵了。咱一会儿出去给人家娃买上一箱牛奶。哎，不用。你拧开，你给拧一下。拧开，直接拧开。给人家娃补一补吧。快了，快一点，好吃，很快就过了。吃两个萝卜。小果果也吃，这5毫升血，慢慢喝，不着急。这个还得着急。我觉得稍微有点儿，一点味儿也没啊。好像感觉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咸味儿。啊，对。它没这个鹿血没啥味儿。对，除了稍微有一点点咸，连那个眼泪咸。平时要抽这发酵，咱们还现抽。没玩儿？没玩儿。这玩意儿吗？啊，你喝一杯一会儿，没玩儿。就是这还点盐味儿。我跟你说，喝了酒要喝啥都是好喝。这还有点盐味儿。你看你冷的，不知道心里血了，还过来可凶了。一会儿回去赶紧那壶里的水赶紧喝去。你喝点白开水。刚才山西那两个网友了，他们喝点鹿血。我等一会儿了，他锯这个鹿茸的时候，我喝点鹿茸血，争取把这个胳膊几天就好了。哎呀，这2天胳膊断了，可闹麻烦了。瞧瞧，就这一擦，这擦到擦完这。擦完就没了啊！哎呀，这你不拿个绳绳抱走，旭哥不能个那绳，挠死。拿过这个杯子，拿小杯子啊，小杯子，小杯子夹点。我拿着嘞。咱还是一杯鹿茸血。哎呀，那个家上也是有血管。啊。这是大补以前皇帝喝的。啊，这个应该比那个还好，就一样的。没味道吧？跟奶差不多。啊，一口懵了，一口懵，都喝干干净净的，都干干净净的。你一会儿再爬下来喝，才多费劲。我怕是喝完，一会儿又挠一声。这喝了，这挠子一声，不是点代价。这啥来了？这不是你们好朋友的关系，这可不是谁都能喝上的。
哎呀，不行不行，还不是。戳戳，吸血鬼。吸血鬼。这家不是个屁股了，那你那个没玩完。接头，我玩什么玩？那个毛发那个酒桶，有点胡乱。酒桶啊，就前头那个，哎，往外走你看到了，酒桶，就那个台阶上放的那个，太丑了。哎呀，咱俩聊的好啊。啊？还一点就行。哦。这就别被香了。聊着喝就聊着喝。聊着兜了半斤白的。聊着早就他偷了半斤了。哎呀，提前给我闹了一杯，哎呀，我这。没有再说了，行了，那就我这两只上午都喝了半斤白酒了，哎，两只再喝一杯。有，兜里边有没有这个？射到眼睛里边了。别点子。